方強咧係飾演純蓮君嘅，吳慧珍小姐咧係飾演虞姬嘅，大熱烈嘅掌聲歡迎兩位飾演介紹。Thank you.
长平一马战，竹木压惊心乱，召话兵四十万。
生死相助啊，如己人吗？
非从人，绝非尘埃。又怕连累于你，几大祸临身啊！有愧王妃多谁问，两我心如下乱，一日哪曾啊？请公子你出雪亮马，更留妻人。
情。